新上市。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好，观众朋友，我们刚刚收到最新由气象局所发出的地震速报，就在晚间的8点52分左右呢。现在初步了解是在台湾的东北地区发生了有感地震，而预估震度在3级以上地区，包括了宜兰、花莲、台北跟新北。目前气象局呢正在统整最新的地震资讯，我们稍后也会及时来为您插播。而就在刚刚呢，由于地震的发生，包括了许多呢是在比如说双北市的地区的观众朋友都有感受到了明显的摇晃，而且摇晃的时间呢，其实多达了好几秒钟。我们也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了，现在呢，趁着时间赶快检查一下家中呢，包括了瓦斯，还有包括了门窗，有没有因为地震而产生了变形？而稍后是不是还会有其他余震发生？我们也会随时为您关注。再度为您重复，就是在今天晚间的8点52分左右，在台湾的东北部地区发生了有感地震。不过由于呢，这详细的震央还有包括了地震规模，现在气象局都还在进一步的统整当中。我们稍后会为您带来最新的报道。目前已知呢，感觉到有震度在3级以上地区，包括了宜兰、花莲、台北跟新北地区。这是我们收到的呢这个最新的地震速报了。我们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的是，包括了像是呢在大台北地区，还有包括宜兰地区，因为土质比较松软，再加上盆地地形的影响之下，刚刚所感受到的震度呢都是比较明显，再加上呢可能是比较接近这震央的影响。您现在所看到呢是晚间即时的捷运车厢的画面，在台北捷运车厢呢，同时也因为这一起地震，你可以看到暂时呢是停下车辆来进行检查当中的。依照规定的话呢，也将会呢来这个慢速行驶，还有包括台铁稍后呢也会来进行进一步的巡轨。我们为您插播就是呢，气象局在刚刚发出的讯息，包括了呢在晚间的8点52分左右，在东部海域附近发生了有感地震。目前气象局预报中心气象局的地震中心正在统整完整的数据，而呢比较明显的震度感受分别是在宜兰、花莲、台北跟新北市左右。现在我们刚刚看到是呢，在台北捷运的部分的话呢，有出现了呢暂时停止了这个列车行驶的状况，而稍后的话呢，列车什么时候还恢复行驶，我们会及时为您插播。尤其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呢，这即时画面就是在呢这个中和新芦线的部分，因为地震的影响，所以呢在行驶当中的列车是暂时停驶，等到了摇晃的程度减缓之后呢，这个捷运才会再恢复慢速的行驶当中。再度为您统整，在今天晚间的8点52分左右，在台湾的东部海域发生的有感地震。目前我们所掌握到的，包括了宜兰、包括了花莲、包括台北，还有包括了新北市呢，都是呢这整个的摇晃程度比较大的。而在这个几个地区的观众朋友，也在刚刚手机呢几乎都有收到这国家级的警报，很多人都反映说了，当时是感受到了一阵呢非常明显的摇晃，再加上呢手机开始出现了呢这整个比较明显的这个状况，因此我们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的，如果说你现在在家中的话呢，也要赶快来检查一下了。你现在所看到就是呢，在这个北部地区有民众传出来，他们家中啊这个电灯当时也是因为呢地震的影响之下，导致了呢明显的摇晃状况。不过还好，这玻璃的灯罩是没有掉下来的，所以也没有造成了进一步的状况了。还有就是大家赶快检查一下，包括了瓦斯有没有因为地震受到影响。观众朋友您好，我是白欣怡，欢迎收看《台湾1001个故事》。为了端出心目中完美的臭豆腐，台东池上这家老店连豆腐都自己制作，把关每一个环节，用心研发属于自己的口味。客人都说这里的臭豆腐一点都不臭，反而很香。一个围绕。吃完帮我们放回收区，筷子在转角处哦，哈，要小心哦。194。招呼客人取餐，转身又忙着把豆腐丢下油锅酥炸，
每个周末和寒暑假，臭豆腐店老板谢耀俊的忙碌程度跟锅里的油温成正比，可说是池上小镇最火热的小吃据点。跟我老婆的话2个，然后再加一个工读生。对，可是我老婆现在有生，要生了。对，所以说我们现在就再加一个工读生，一共3个，这样打算。赶时间的、赶行程的都不太建议点餐啊。176号。赶时间的客人不适合点餐，谢耀俊不是嫌赚太多太臭屁，而是出餐速度真的比别人慢。一般生意好的臭豆腐店家，要在最短时间内按耐好上门的财神，豆腐都会事先炸熟起锅，等客人点餐后再切开下锅回温。时间就是金钱，越快端给客人才能越快收钱。但在步调缓慢的小镇，抢快似乎不是主要的步调节奏。问题就是在于现点现炸的问题，我们没有再回锅的，所以说就是要等，照样吃会比较硬一点，会让它更酥啊。可是问题是，我觉得这样可能里面的肉会跑更多掉，就会变得说太干这样子。小火先慢慢定型，最后大火抢酥，保留豆腐里的水分，加上天天换油，臭豆腐自然一身金黄又水嫩饱满。在吃上都会来，吃起来口感不会是像一般跟外面的不太一样。这里面好像豆花一样，而其他的那看起来就比较干一点。我们里面其实切开都还是嫩的。有人说喜欢吃我们家的，就是因为里面吃起来有肉的感觉。除了火候掌控，谢家豆腐人气爆棚，最主要的还是豆腐的本质够好。要做到谢耀俊说的软嫩有肉，全是60年的经验累积得来的慢活踏实滋味。每天一早7点开始，谢家的后场厨房准时飘传稻壳的怀旧熏香。谢爸爸谢介宾一天的工作活力就从冉冉上升的音韵中铺展开来。稻田最多，又环保，那烧稻壳的火比较温，不会像这么烈。以前台湾我们小时候的时候种很多香茅油，他在用这个在做，用那个在煮香茅用的。用了50年的旧式蒸汽锅炉，老而弥坚，一早就蓄势待发。另一头泡了1碗的加拿大进口非机改黄豆，在磨豆机上像是误入流沙，最终流泻成一圈洁净纯白。成本虽然高一点没有关系，质量就是比机改的好一点点。靠吧，你知不？做起来比较有肉，懂不懂？夏天在泡的时候呢，像晚上泡，我们要用冰水跟冰块，把它时间延长嘛，因为我们要睡觉啊，所以我们12点多去泡下去，对不对？晚上的差不多隔天到7点多才磨，我们用冰水冰块。现磨的新鲜豆汁经过虹吸管线进到蒸汽锅里，和自来水混合蒸煮熟成。不能说你水放很多，我为了要加量加豆腐，给水给豆腐啦，那个是骗人的啦。你水一定要控制到多好，是要实实在在的，你就是，而且要很精准的量。最后喷泄而出，滤掉豆渣，就是胜过许多早餐店的滚热豆浆。浓厚豆香味飘传，邻居近水楼台先冲过来抢买1天的活力全员。他们的豆浆很浓，嫁过来这边以后就都吃他们的豆浆啊。小朋友从小就都在这里买。早餐店喝起来就像水一样，我们就喝不习惯了。有时候台东的朋友还会托我跟他买带过去。接着食用石膏调和好比例，下到豆浆大桶，帮助豆类蛋白质凝固。先逆时针搅动，在瞬间顺时钟反转，激起浪花，让石膏在里头冲击均匀、静置凝结，再破坏重塑。1天的工作就这样周而复始，好几个循环。从早上做到下午，谢介宾的豆腐人生也在数不清的制作轮回中度过了40个寒暑。这不会很难啊，只是说你做成的过程，你要用心去做啊。你有用心没有用心而已啊。当兵回来，我爸妈说，本来我想去就业了，我妈妈说家里没有人手，然后我就叫我回来帮忙到民国超过74年，我70年退伍嘛。
谢介彬的父亲在大哥的建议下，民国50年左右，从台东市举家搬到池上做豆腐，批发给市场菜摊或面店贩售。那时作为台湾米仓之一的池上，光是做豆腐的店家就有5家，就可以知道小镇也曾经有过喧闹人气。以前在这边做农的话，对不对？农业时代还有蛮多人的嘛。现在工业时代，大家都去工厂上班的嘛。池上后来的发展，就像是台湾多数农村的轨迹一样，人口走向老化，消费需求逐渐下降。加上农产运销体系兴起，许多食品生产个体户被区域里的大户工厂所取代。现在猪也是一样啊，也是从台东直接啦，蔬菜啦都是沿途上一直那个嘛，台东的量做大嘛，这边量少啊，它价格跟你竞争啊，它就给你变更小就对了。定价下快，这个我不太清楚，因为这个我不敢讲。觉得自家豆腐也步上夕阳黄昏，谢介彬于是趁着年轻，考上了台东企营池上分行的行员，有了金饭碗支撑生活，豆腐制作也就成了家庭的零用收入，不必面对斤斤计较的生存竞争，减量制作提供给同样重视品质的店家和客人。工作已经舍不得放了，我这事业是我爸爸的。那时候我是上班，我是回来帮我爸爸做。我爸爸差不多傍晚就开始洗豆啦、起火啦，差不多他做到他说，我下班的时候差不多是6点左右我会下班嘛，下班回来再帮他做，继续洗到来差不多12点1点。白天是西装衬衫吹冷气的银行上班族，晚上顶着蒸汽高温挥汗做豆腐，双份收入滋润一家的生活，也延续父亲做了一辈子的工作技艺。谢介彬1人2职，乐在其中，不以为苦。直到10年前银行整并，谢介彬提前优退，突然多了白天的空档，才又开始全职投入。白天不知道他干什么好，就把豆腐挪来白天做，量也不是很多。我爸爸他会花那个臭豆腐的那个发酵，他会发酵。他就说干脆就是要下去卖看看了其实从小就做习惯了啦。我跟你讲台湾像我这样的3字头、4字头的台湾的阿信满街跑啊，我也是真的闲不下了。所以你宁愿做阿信，不愿意做阿夏，也可以这样讲啊。自家实在好豆腐，加上植物发酵，做出来的臭豆腐名不符实，香名远播。先赢得在地人的喜爱，再成为观光客来池上 Google 后必尝的在地小吃。池上阿信嘴上说不累，但人过中年，意志再怎么坚韧，身子毕竟不像年轻时一样耐操，油门一路催到底。几年前终于得进场大修，长期睡眠不足，心肌梗塞，总共装4支啊。还好谢耀俊临危受命，回家站上救援位置，就像是父亲当年力挺，让阿公一辈子的记忆不至于戛然画下休止符，徒留空虚落寞。对，因为他对他这一块很有信心所以说毕竟这是他信心的来源。对，他会觉得说我还能工作，我就代表我还行这样子那种感觉。从五光十色的喧哗大都市重回成长的宁静故乡，谢耀俊多了在外历练的成熟稳重，也保有乡村里恬适淡泊的生活态度，知足满足，而后感觉幸福富足，仿佛是小镇人血液里的乐天 DNA。其实坦白讲是还不错的。对，因为这边第一点就是乡下，它开销的低。如果你一直想要去这个那个跑车、豪宅，就会觉得说做不完啊。有房子还有家里的车可以开而且结婚了，有小孩了，长辈都还在，还要花钱的时候，至少也有点小钱可以用，这样不就好了吗？朴实踏实，其实也是谢介彬一辈子身体力行的身教，就像做豆腐一样，没法给罪给倒糊。生活里的一切都得用付出换得，也一如池上出名的稻米，历经农人辛苦流汗，春耕夏耘才能收成。人一定要
尽心，一定要用心，但是你不要去烦心操心，问心无愧就好了。那他吃特饱就好。那天有遗传到你爸，真的吗？他也是这样讲吗？吃上阿信的豆腐，扎实饱满，单纯有味，这是脚踏实地、认真过活的